主料平菇250克辅料秘制酱汁一小碗干豆腐准备时间10分钟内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干豆腐切块备用平菇4大片开水焯烫过凉准备酱汁番茄酱两勺甜面酱两勺蚝油两勺白糖和盐各半勺拌匀备用过凉的平菇撕成细丝热油放入平菇丝翻炒炒干去水分倒入酱汁翻炒均匀出锅烹饪技巧大火炒时间3分钟左右去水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